有句老话说，北方怕大水，南方怕大风，老百姓怕贪官，婚姻怕小三儿，这手机就怕没有电，农民就怕粮食贱。对，那人怕老来苦，树怕老来枯，人怕穷，酒怕烈，生活就怕打死结。那远处怕水，近处怕鬼，就怕老板和秘书有一腿。那邪怕正，坏怕良，低级下流怕扫房。对，那开业就怕乌鸦嘴，贪官就怕纪检委。那猪怕壮，灯怕灭，丑怕见光，夜怕黑。水怕结冰，情怕旺，讲理就怕遇到凹乱匠。哎呦我的妈！那雪怕太阳，草怕霜，那神佛也怕你不烧香。那工地就怕偷工减料，记者就怕胡编乱造。对，那天不怕地不怕，就怕专家留卡扯马卡。这人怕出名猪怕壮，那死猪就不怕开水烫。那钱财就怕来路不明。算了，话题不扯远，免得长牛皮癣。还是那句话，他们说人活20节，看完视频你要懂得起。懂事者荣华富贵，不懂事者乱脚踩背。哎呀！